嘿，大家好，我是尼克拉斯杨。今天我要给大家讲一个震惊的故事。在2015年，考古学家在热带雨林的一片经常闹鬼的村庄地下发现了大量的黑沙。经过检测之后，发现这些黑沙有非常高的磁性，而且里面还有大量的金属钛。考古学家以为这些黑沙只是正常地下的矿脉，但是当地原住民却说这些是远古天上的魔法船留下的。今天的研究资料来自于全球著名的考古学杂志，叫做《社会考古学日志》。这本杂志是全球发行的考古学权威期刊，它有一个特点，就是仅由同行评审。它是由全球考古学家来决定你的文章适不适合刊登在他们的杂志上，而不是由政府官员或者其他外行。所以这个杂志刊登的研究报告就比较有权威，而且特别有意思。它经常会开辟新的考古话题和研究领域。2019年，澳大利亚莫纳什大学考古学博士 Chris Warren 得到考古同行的高度认可，在上面发表了论文，叫做《挖掘与解读祖先的行动：巴布亚新几内亚奥洛克洛湾地下的故事》。里面就记载了当地关于地下黑沙和古代天上魔法飞船的诡异神话。这个故事发生在澳大利亚北部的巴布亚新几内亚 （Papua New Guinea）。这个名字非常诡异，隐藏了里面的第一个秘密。Papua 意思是卷曲的 ，Guinea 是一种来自西非被称作 Berber 的一种古老语言。这种语言的源头是闪米特语，也就是希伯来语、阿拉伯语的源头。他们的共同的祖先就是圣经诺亚的大儿子闪，所以这种语系也叫做闪族语。闪族字符看起来像外星人，可能和诺亚的爷爷以诺有关。因为以诺书中记载，他被神接到天上之后，有天使出现，把世界的秘密显现给他看，以诺就照着抄写出来，就是传说中的 Enochian 以诺天使文。在 Berber 语中 Guinea 的意思是黑色，所以 Papua New Guinea 的意思就是新的黑色卷曲者，暗示这里居住的人类全部来自非洲，因为他们头发是卷曲的，皮肤是黑色的。新几内亚这边的人类的确和周边的种族都不一样，比如台湾、菲律宾、印尼，再到新西兰的这一大片海洋，这里的人种都是有一种亚洲种族的感觉。但是巴布亚新几内亚的这里的原住民就是不一样了，他们的头发卷曲，就是非洲人的样子。而且这里的原住民还有和非洲一样的习俗，那就是皮肤割纹。在南岛语系的海域中，台湾原住民、新西兰还有夏威夷的毛利人等等，都是用针刺纹身，但是这里不一样，直接用刀子割，留下和鳄鱼皮一样的划痕，和非洲一样。这就说明一件事，巴布亚新几内亚的原住民可能真的是一种更加古老的非洲人类，而他们很可能保存了地球最远古的秘密。所以为了研究远古秘密，澳大利亚考古学家 Chris 在2015年带领团队去新几内亚开始了研究。他们首先来到一个新几内亚的港口，叫做 Orokolo Bay。这里往北走有一个村庄叫做 Popo Uku， 在这里有一个传说，就说 Popo Uku 这个地方，这里就是世界的中心，世界的开始。这周围所有的土地都是用魔法形成的啊，非常神奇。所以考古学家这么一听，世界的中心，那还说什么？直接挖吧。于是2015年，考古小组就在这里驻扎，准备开挖。当时有一个考古队员叫做 Mike Hulape，他和另外2个当地向导就在这里的木屋里驻扎，做一切挖掘前的准备。但是住了几个晚上，迈克就觉得不对劲了，受不了了，说虽然自己相信科学，但是这里晚上好像是闹鬼了。他和2个向导，他每天都能听到有人在2楼走路啊，吱嘎吱嘎的，还听到有人咚咚咚一直的在敲墙，整夜整晚的敲。但是他们走上2楼一看，没有人啊，非常诡异。这就闹得麦克每天晚上都睡不着，人都要崩溃了。所以他就问当地人，这是闹鬼了吗？当地向导说，对，Popo Uku 这个地方自古闹鬼，所以没有人在这里住，我们是胆大的陪着你，怕你出事儿。这之后有一个向导就回去把他的老叔叔请了过来，晚上老叔叔就在屋子里唱一些远古留下来的歌谣啊之类的。之后这些走路和咚咚的敲墙声音就渐渐的消失了啊，非常诡异，非常奇怪。这不是鬼故事，这是严肃的考古学研究报告。接着闹鬼的事情平息了之后，过了几天， Chris 带领的考古队就开始从 Popo Uku 村的中心开始往下挖，挖着挖着，
突然他们发现，在土层下面出现了一层黑土，而这种黑土并不是土壤，是有一种强力磁性的金属粉末。经过化验，他们发现这是钛磁铁粉，它是一种铁和钛金属的氧化粉末，具有高度的磁性。现代工业用这种粉末来制造钛金属，然后用它来制造宇宙飞船的外壳和零件，又轻又抗热，又强度又高。等等，是不是这些粉末产生的磁力让人类大脑产生了幻觉？接着，考古团队又开始研究，他们发现新几内亚这里既没有铁矿，也没有钛矿，但是这里却有钛磁铁粉。它们到底是从哪里来的？是火山爆发喷出来的普通矿砂，还是远古外星飞船留下的残渣？非常巧合，泡泡乌库村这里对于这种强磁黑沙还真的有一个远古的故事。Chris 博士称其为奥库鲁库宇宙学。Chris 在村民的帮助下找到了保存远古知识的老人，他在当地被称作 Ayapapo。他告诉考古队员，在上古年代有一个神叫做 Lohayla， 他指导人类的祖先坐着像鳄鱼一样的船，从西面，也就是从非洲跨过大海来到新几内亚这个地方。然后有一天，他们的祖先抬头一看，突然天上飞来一个魔法船 Magic Boat， 从上面洒下了黑色的沙子，他们叫这种沙子为 Kakali。 为什么魔法船要撒这种黑色的强磁钛合金沙子？推测在远古的时候，这种沙子可能并不是沙子，而是一种小型 AI 机器人，可以改造地球。因为这里的神话说，神 Lohayla 用这种沙子来开凿道路和渠道，但是这种工程被突然停止了，因为有一群来自伊夫开武地方的神秘种族看到神 Lohayla 在撒沙子，就对他们说，我们不许你们在这里开凿渠道或者河流，我们希望这片区域只有陆地，我们不想要河流。然后神 Lohayla 一听，他们就离开了新几内亚，进入了海中，向东前进。是不是去了南美洲不知道，但是他们撒下的沙子还是留在当地，直到今天。听起来好像是有2群外星人在地球上抢夺地盘，这些机器人被撒在地球上没有启动，神族就走了。几百万年过去，所有的钛合金机器人氧化之后就变成了黑色的钛磁铁砂。推测是这样一个故事，神族向东航行就是去了中南美洲。这个故事大家接着看一下。神族在14000年前在亚马逊雨林的地下城建立了一座城，叫做阿卡口，他们都是有联系的。还有一本书叫做《巴布亚新几内亚神话仪式》，其中提到在新几内亚这里，从远古还流传出来一则寓言，听起来像描写远古神族飞船降落的过程，叫做 Mimbigi， 意思是黑暗时代。话说在远古或者是遥远的未来，会有 Mbingi 到来，当他们降临的时候，天空会爆发出闪电和雷声，白天突然会变暗，变得像黑夜一样漆黑，然后天空会突然破裂并且坠落。天空坠落的时候，会有灰烬一般的颗粒洒下来。在天空变黑的第一天，男人和女人都要分开躲在屋子中，不能出门。实在饿了不行，要出去挖红薯找东西吃的话，也只能找了无牵挂、无依无靠的人出去。一个人独户，出去死了就死了，反正没有其他家人要照顾。在漆黑的夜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没有说，可能是巨大的外星飞船降落，然后下来一群外星人，他们把人类绑到飞船里当食物，非常可怕。在故事的最后，还有一个类似圣经启示录一样的记载，叫做恩嘎末世，说在未来的某一天，他们也就是神族会上升到天空中一个巨大的平台，叫做 Taitoko 天桥，然后巨大的蟒蛇会悬挂在空中，所有的人和猪都会沿着巨蛇的身体形成的道路进入天空的世界。这个巨大的蟒蛇就像天龙一样的飞船停在空中，把人类接走的。这里就变得很有意思了，在佛教的天龙八部中也有提到一个像巨大飞船的远古种族，叫做摩吼拉嘎，摩吼罗伽。它是一种巨大的蟒蛇形龙族，体型非常大，但是智力比较低，反应迟钝。佛经《维摩经略》书中记载，多嗔虫入其身而煞食之，意思是有很多愤怒的蛇虫会进入它的身体中啃食。这个是在暗示会有一群纳迦龙族进入巨大的蛇形飞船中进食。这就和新几内亚恩嘎末世中提到的人类经过巨蛇被带到天空上的世界对上了。但是大家想，
那些带着猪进入巨蛇身上走向天空的人类，真的是被带到了天堂，还是发生了什么事？那就不知道了。刚才的经文中写道：多嗔虫入其身而煞食之。煞的意思就是怪物吃东西发出咕噜咕噜的那种恐怖声音啊，细思极恐。团长经常讲一些神话、圣经、佛经之类的故事，有些观众就问，我说的这些神话故事是不是古代人的科幻小说？古代人的想象力是不是有点太丰富了？我跟大家说，真的不是。古代人他们不会费脑子去编一些什么天上飞的有的没的那种科幻幻想，然后他们还让子孙后代一代一代的几千年传唱下来。远古人类他们真的可能是看到了什么就直接记下来，一五一十的把那些神迹都记下来，不带夸张的。什么天上飞的魔法船、神、天使等等，他们看到什么就记什么。团长这个理论在巴布亚新几内亚就可以得到完美的验证，而且是历史上2次完美验证。第一次是发生在1919年，被称作 Wailala Madness 维拉拉疯狂。20世纪初，有很多像泰坦尼克号的巨大蒸汽轮船进入新几内亚港口，当地原住民一看，这就是传说中的魔法船，1000年的预言真的要应验了，我们的祖先要回来了。然后他们就一大片一大片的当地人都激动的全身不停颤抖，像发疯了一样这么无法控制。当地人称这种症状叫做 Wailala 头晕疯狂。重点是他们强调他们的远古祖先不是黑人，而是白人传说中的远古文明雅利安人。之后原住民会把一颗南瓜挂在一个高高的杆子上，说这个南瓜就是预言中的星星，有星星出现的时候，新几内亚人的祖先就会回来。他们说这个星星就是圣经中记载的伯利恒之星，也就是圣诞树上面那颗巨大的星星。最近一次伯利恒之星在地球上空出现的时候是2024年前耶稣诞生的时刻。在苏美尔神话中记载，有一个神的星星叫做尼比鲁，3600年出现一次，下一次出现的将是西元3600年。在圣经马太福音中记载，在耶稣诞生的时候，有一颗明亮的星星出现在巴勒斯坦约旦河西岸的伯利恒城正上方。当时有3位博士从东方远道而来，带了一大堆金银珠宝、乳香之类的高级宝贝。见到圣母玛利亚，直接咔的一下跪下，问犹太人的王在哪里？我们在东方看见他的星，特来拜他。圣经中没有解释这3个博士为什么看到这个星就知道救世主耶稣要降临。团长要告诉大家，这颗星伯利恒之星或者是尼比鲁，它在人类历史上出现过很多次，每一次出现不是有魔法船出现，就是神和圣人出现。马太福音的3位博士从古籍中都读到了无数遍，所以他们可以在圣诞节那天出现在伯利恒。这不是我瞎说，大家看一下巴布亚新几内亚原住民的皮肤割纹，其中最重要的符号就是那颗星星尼比鲁。这个我在尼比鲁远古证据这一集详细分析了，大家一定要看一下。再跟大家说一个震惊的，这种尼比鲁星星的割纹在西非也有出现过，而当地人类把它们刻成了万字符，就是释迦牟尼出生的时候胸前的符号。建议大家再回顾一下我讲的燃灯者预言释迦牟尼诞生的秘密，就知道我讲的是什么意思。总之，远古人类并不是幻想，他们就是直接记录他们看到的一切，一五一十的。还有第2个证据，就是在2战期间，巴布亚新几内亚发生了一个神秘的宗教，叫做 Cargo Cult 货物神教。2战期间，美军为了抵抗邪恶轴心的进攻，他们在新几内亚所罗门群岛之中开始建立了机场，然后就开始空投物资。在这里住的原住民一看天空中有神船出现，这是预言中的神回来了吗？因为美军在天空中偷投了一些好吃的东西下来，他们就以为这是神送给他们的，于是他们就用芦苇编飞机，把这些飞机当神供起来。后来更有意思的事情发生了，原住民这么一分析，有机场雷达的地方就一定有飞机，就有神来。于是他们就用芦苇草开始编雷达，把这里当作神庙，在雷达旁边宰杀大量的猪进行祭祀。宰杀的猪他们还不吃，全都祭祀起来。从这里大家就可以联想一下，为什么全世界会有那么多金字塔形状的寺庙，为什么人类都在这里面祭祀。尤其是阿兹特克帝国，在金字塔上一次祭祀都是几万人太恐怖了，这个我讲过。
还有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新几内亚的原住民看到美军飞机中出现了神的儿子啊，他们的样子是戴着防风眼镜的飞行员。你知道他们是怎么做的？他们用木头做了一个一模一样的面具，用来纪念神的样子啊，纪念飞行员。所以啊，结论就是人类的远古祖先真的见过神降临在地球上的大场面，他们全部都记录下来，只是我们现代人类不相信，把这些历史当作神话。接着说到面具，我给大家看一个更加诡异的事情。在巴布亚新几内亚的东边有一座海岛，上面有一座山，叫做贝宁山。这里有一个部落，就叫做贝宁部落。他们会用藤条和树叶做出一种巨大的面具，做好了就是这个样子的。巨大的眼睛，圆圆的头，怎么看起来像外星小灰人？难道在远古，贝宁人他们真的见到一群巨大眼睛的外星人来到地球吗？这种面具当地人叫做卡瓦特，分为很多种，有长头形状的，暗示着这种古代种族有着超长的头颅。这个我在纳斯卡长头的秘密中详细讲到了，他们是一种外星人和人类的混血种族。还有长头长得像异形的怪物面具，这种贝宁人只有白天才戴，晚上戴的是这种大眼面具。大家有没有发现，贝宁人使用这种面具的时间都非常符合逻辑？白天戴的面具，他们的眼睛相对而言都是比较小的，而这种只有在晚上戴的面具，他们的眼睛就非常巨大。就是因为这种大眼外星人是夜间活动的种族，他们的眼睛必须大才能吸收更多的光，晚上才能看得清。当地人晚上表演的舞蹈叫做贝宁火舞。你要问当地人这些舞蹈是什么意思啊？当地人也是不太清楚。几千几万年过去了，最原始的意义都忘了，只剩下残存的记忆。贝宁人说这些面具代表的是森林中的精灵，他们会在晚上出现。制作这种面具只有当地男人才可以，而且从制作到表演的时候，女人都必须远离这些精灵，不能靠近。女人必须远离，这句话就非常关键，因为在圣经创世纪和以诺书中记载，神之子降落到地球，和人类女子交合，生出了巨人怪物。巨人开始吞噬人类，人类的哭声传到天堂。人类这些远古的回忆都暗藏在这些神秘的舞蹈之中。在夜幕降临的时候，村民们会把木头和竹子在广场的空地中点燃，火光冲天，火焰最高可以窜到4米多高。竹子在燃烧的时候会发出砰砰的巨响，像开枪一样。年长的男人拿着竹竿在硬地上敲打，唱出远古的旋律。一开始很慢，随后节奏逐渐加快，最后慢慢消失，直到诡异的死寂。这时候，有人向广场中央的火堆加了一大把柴火，火焰突然冒出，窜到最高处。这时，吟唱和击鼓声突然再次响起，节奏非常紧迫，好像危险将要到临。这时候，丛林深处的精灵会从深黑色的夜幕中慢慢出现，白色的大眼睛仿佛可以看透夜间的一切。跳舞的男人们会在面具中吹起一个竹管，发出呜呜的声音，有的非常尖锐，听起来像有人在悲惨的哭嚎，阴森恐怖，毛骨悚然。如果这个时候有小朋友出现，这些精灵会突然冲向小朋友，把他们抓起来，准备扔到火中。孩子歇斯底里的又哭又踢，他们的家人会赶紧跑过来把孩子救走。接着，这些精灵随着紧迫的节奏前后奔跑、倒退，不断地在火中穿梭，甚至跳进篝火的中心。在那里，他们跺脚、扭曲、旋转，把燃烧的灰烬踢向四方，火花在空中飞扬。慢慢的，音乐逐渐缓和下来，精灵们离开火堆，慢慢的消失在黑夜的丛林深处。然后又有人出来，把火中里加满木材，火杠熊熊燃烧起来，精灵们又回来了。接着跳，这样来来回回无数次，最后只有1、2个舞者可以坚持下来，直到跳到黎明的第一次曙光照亮天空。天亮了，这种大眼外星人就消失了，仪式也就结束了太累了，闹腾一晚上。这非常明显，贝宁火舞讲的就是外星人夜晚突袭人类村庄，抢夺人类小孩和女人，人类一夜哭嚎，非常悲惨。大家不用解读太多，只要按照表面意思看就行了。远古人类并没有那么多的想象力，他们就是1比1的记录在远古发生的历史。还有一个问题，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奇怪的地方，就是这些大眼外星人，他们的嘴是不是有点长？他们看起来像什么？是不是很像鸟
大眼鸟人。这种鸟人其实就是远古占领地球的外星种族，全球都有他们的据点和巢穴。我在破解复活节岛这一集中专门讲过，复活节岛上的原住民 Rapapui 人保存了一种神秘宗教，叫做 Maki Maki 鸟人崇拜。他们从远古就在整个复活节岛上雕刻了非常多的鸟人遗迹，这些鸟人都有长长的嘴，还有类似人类的手。复活节岛上还遍布了这种大眼睛的雕塑，和贝宁面具一样，眼睛大大的，看起来就是外星人的样子。这种大大的眼睛其实就是鸟人的正面像，它们正脸的中间还有一个竖直的部分，就是它们的长长的嘴和鼻子。最近还有探险家在复活节岛中发现了一处神秘洞穴，大家看一下这个视频。And once you get inside, you will just see faces everywhere. These are ancient, ancestral Rapa Nui carvings of their creator god. This is one of the wonders of the world. There are just Maki Maki carvings everywhere you look in this cave. It's so cool. I can't believe we found it. I can't believe we're in here right now. Very few people have ever seen this cave in their life. You won't find it on any tourist map. You won't really find anyone who's even ever been here. This is the cave of Maki Maki. 很巧合的是，这种大眼的形象在澳大利亚西北部的远古壁画上也都出现过。当地原住民叫这种神为 Wangina。大家看，它们中间这个竖直的部分和复活节岛的 Maki Maki 也是一样的。侧过来看，其实它们就是鸟人的嘴。我们再把这个形象带到古埃及去对比，那它就变成了太阳神荷鲁斯。它正面也是和鸟人一样巨大的眼睛。大家再看一下这个木乃伊，这是法国拉卡拉希卡拉夫和画廊曾经出售给帕布罗毕加索的荷鲁斯木乃伊毕加索珍藏的木乃伊，身高55厘米，正面就是鸟人的大眼睛，外面是一个壳，里面还有一个小型的木乃伊。经过 X 光扫描，里面还出现了一些非常纤细的骨骼，它们不是人类，这会不会是鸟人的幼崽？我们优秀天才团肯定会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这些远古鸟人，他们到底是从宇宙哪里来的？我要告诉大家，贝宁人的神秘面具都已经告诉大家了。大家仔细看，这些面具都有一个什么共同点？答案就在这里。贝宁人每一副面具都有一颗闪亮的十字星，这些星星有的还会被画成十字架的形状，有的还是佛教的万字符。难道在远古耶稣和佛祖也出现过？有可能，但是他们可能是上一个世代的救世主地球已经轮回过好多次了，3600年轮回一次。这个星星挂在空中就会放出十字一样般的光芒，它就是传说中的尼比鲁。只要尼比鲁出现，就会有神有救世主出现，但是也有可能会出现给我们带来灾难的邪恶外星人。他们长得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是鸟人，是龙族，还是佛教中传说中的转轮圣王？那就是另外一个故事了，以后团长给大家讲。好了，我们下期再见。Hello， 很多朋友说好久没有 Hello 了，今天必须 Hello 一下。畅想一下，宇宙这么大，如果有一种外星人出现，那肯定会有第二种、第三种出现。这就是为什么佛教中有天龙八部，天众和龙众加起来一共8种，其实可能还有更多。尼比鲁在苏美尔的意思叫做 cross 十字架，这里有2个含义，一个是它在天中发出十字架一样的光芒，但是还有一个意思，就是在苏美尔泥版 Enuma Elish 中讲到的，尼比鲁是在宇宙中的十字路口。这暗示尼比鲁可能是一个小型的星系这个星系旋转就是佛教万字符的样子。天龙八部的外星联盟可能就在这个星系里，现在外星联盟可能就在观察人类什么时候可以结束战争，脱离野蛮，建立地球联盟，选出一个人类代表，那时候天龙八部可能就会出现，指导人类进入宇宙时代。